这个影片我已经编辑好了，然后它现在在渲染，要一阵子啊。现在才 47%， 所以等它渲染完还有一阵子。嗨，各位朋友，大家早。今天呢，我们要去外婆家，把她那个铝门窗的轮子换一换，因为昨天我不是拆回来嘛，然后我昨天马上就去买轮子，那今天我们要马上回去把它换一换，不然之后下雨或干嘛的就很难推，因为它现在完全没轮子，几乎是推不动的。我等一下呢要去找一些螺丝，还有一些零件，因为昨天拆回来有一些零件它已经不见了，所以就是要去把那个螺丝找出来，然后看下午什么时候回去外婆那边帮她把那个轮子装一装。那我们现在就先去找吧。然后这就是昨天买的新的轮子，那旧的在这边，这是旧的，形状有点不一样了，不过都是可以用的。怎样呢？然后这个是原本它旧的螺丝，然后这一颗等下去的时候，我再跟你们说为什么要有这一颗。其实它这个是不合的，它这个是锁不上去的。哎呦，有没有？这样很松，完全不合。到时候我再跟你说，为什么会有这个？我们先去找螺丝吧。要跟这个一样的，看得到吗？要跟这个一样的螺母，OK， 要用的工具都在这。就先这样吧，等一下我们看妈妈他们什么时候要出发，然后我们再去装。到那边的话，我再来教大家那个到底要怎么拆怎么装，其实非常的简单，看一次就会了。那我们晚点见。今天我们要来教大家怎么换这个落地窗的轮子，然后因为阿嬷这个落地窗已经很久了，然后轮子都已经坏掉了，大家在上一个影片可以看到那个轮子都已经生锈，然后有的还不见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它可以推到不见，真的很厉害。然后我们现在就先把这个纱窗把它拆下来，通常就是往上推，然后下面往外拉，这样就出来了。有看到吗？然后因为它外面这一块呢，我轮子都已经拆掉了，所以它直接拿就出来了。然后如果你轮子没有拆掉的话，一样就是把它往上推，然后再往外拉，整个就可以拿下来。然后这个也是一样。然后你可以看到这个轮子里面都已经生锈了，然后这个是完全不会动了。然后就拿螺丝，这里怎么有一颗？这个里面有螺丝，可以直接用电动的啦，不过我们今天用。然后你就把这个螺丝把它转下来就可以了。没有，这样就下来，然后每一颗都一样。这样就下来，然后它这个设计超奇怪的哦，它这个在轮子的下面有垫这个
螺母，不然通常这样，你看这样我锁到底，这轮子就太里面了，它就不会凸出来。可能是它之前设计的时候有一些小问题。然后你就按照它之前旧的洞，再把这个轮子再锁回去，这样就可以了。你看它这个全部都生锈了，有没有？这个全部都生锈了，这很正常啊，不要意外，因为这都是黑铁的。然后我们一样把这个放回去，再锁回去，这样就可以了。OK， 来，我们先来试看看第一个，有没有？这样就非常的好推。然后你装的一样，装的时候一样就是，来，摄影机来照一下，上面这里有这个钩，它有两个槽嘛，这个就是这个槽就是里面这一块啊，外面这个槽就是外面的这一块，然后最外面这个槽就是。外面那个纱窗的槽，然后你装的时候一样，你就是对准这个槽，然后把它往上推，哎呦，然后下面这个有这个轨轮子的轨道，一样把它对准，这样子就可以了哦，这样就算完成一个，然后再来第二个，然后它这个就是这样啊，来。螺丝先放进去这个洞之后，再把这个螺母垫在这里。它垫这个呢，就是因为它这个凹槽太深，所以要把它垫出来，这样子轮子才会比这个面还要再出来，才会走在轨道上面呢。不然就不会走在轨道上了。然后这个方法都跟前面的一样，然后这个锁的时候，你把它锁到这样紧之后，然后稍微再转一下，这样就好，不要锁到崩牙，如果崩牙的话就很麻烦。像就跟新的一样，非常的好拉，非常的好拉。OK， 这个换就到这边。那我们等一下还要去别的地方，带大家去逛宜兰最有名的超市喜户会，真的超有名，比家乐福生意还要好。八子明要吃这个，超大个的，很贵耶，多少？一台斤89，89这颗多少几台斤？你拿开看，你就知道它多重。你拿 ，Oh shit， 很重的嘞。我们现在在宜兰最多人喜欢逛的超市喜户会，然后。它这个东西是真的很便宜，然后这个比家乐福，就是比新月广场那个家乐福生意还要好。如果说遇到很多拜拜的节日啊或是什么的，其实这里真的是超级无敌多的，它东西真的比家乐福还要便宜。然后通常你如果是什么七月半啊八月半来，东西都会被扫光啊，因为服务员会一直补货。
后我们现在带大家去逛一下这一区，都是卖泡面的，超级多卖泡面，然后还有一些就是需要用瓦斯炉煮的面的，也都在这边。然后还有这种，超级多的啦，反正东西非常多，慢慢逛可以逛超久的那种。我们晚上要去阿姨那边，听说今天有2326，2326是什么嘞？现在先不要告诉你们，先让你们猜一下。那个东西真的超好吃，基本上如果你是小朋友，不要到太年纪太大的长辈，基本上都是喜欢2326。然后2326只有在宜兰才有，而且它在夜市里面的话，又是特定的某一天才会有，并不是每天都有。然后我们晚上要去买那个，去阿姨那边吃。买啊，买冰棒。好吃。我们要买这个。超好吃哦！好吃哦！中间那个，这么早拿，我们要结账了。那要不要拿去前面？我们不用用自己的。我们现在要先来吃一根冰棒。你这样广角会广到我啦！这个我小时候超喜欢吃这种冰棒，超好吃。然后上课的时候有段时间超久没吃，然后今天来刚好又有看到，买来吃一下。它这个里面满满的都是红豆，来看一下，超多红豆，哦，好吃。超好吃的，很硬哎，超级好喝。我们现在要回家啦，然后晚上阿姨那边见吧。我们的炸鸡等一下就要来了，3、2、1，可以炒，不要吃了哦。哇哦，这个是什么？屁股，这是屁股。我先吃一串这个屁股。他们说这个是屁股，然后我第一次吃屁股，用这样子炸的。QQ 蛮好吃的，但是有点油。对，还有超多鸡翅啊、鸡腿，然后脖子，听说这个脖子买了40只，不知道是真的还是假的。然后还有鸡翅，这些总共买了800块。我们等一下每一个都给他吃看看，超好吃的啦！我觉得我双下巴越来越多了。这边只要讲。然后，哎，这奶饼是我的。然后我今天为了吃炸鸡，买了一瓶炸鸡必备的东西。然后吃炸鸡配这个，超爽。这个2326，我下午讲的2326就是这个，这在宜兰真的超有名，而且它在我们流动夜市里面也会出去卖，所以其实它也有店面，所以你也可以去买。太有了，超好吃！如果有来宜兰，真的可以去买吃吃看，这个。我买这样800块的价格，其实你在贵族派根本就买不到什么东西，而且你如果去贵族派800块都买这些东西，你根本买不到，可能会超过800块，真的超级好吃。然后这个是炸的脖子，我阿姨说这脖子买了40只，我们吃看看吧。其实用炸的比，我觉得比炭烤好吃一点点，因为它外面的皮都脆脆，虽然炭烤也是脆脆，可是它现在炭香味跟炸的完全不一样。然后我们现在来吃一下它的鸡翅。
欸，帮我扒一下是哪个？到底在哪家？他是这种三节翅，然后我先吃翅的部分，等下再吃那个棒棒腿。好吃啊！我觉得我吃完之后下巴就不见了。这鸡腿超好吃哎，可是我觉得它如果是热的话会更好吃。它现在已经冷掉了。先这样，我们晚点见。我先去吃东西了，刚才已经吃完炸鸡了，然后真的非常好吃。如果你们以后有来宜兰的话，绝对要去买来吃看看。那今天的影片呢，就先到这边啦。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记得帮我分享、订阅、按赞，然后记得要开启小铃铛，这样呢，你才能收到我的最新资讯哦。那我们就下次再见，拜拜。